索慈菇神奇之旅，舒缓感冒症状，提升免疫力的秘密。首先，慈菇所含的活性成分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感冒常常伴随着体内的热毒，而慈菇被认为有清热解毒的作用，可以帮助减轻感冒引起的发烧和体内热毒的症状。其次，慈菇还含有一定量的蛋白质、维生素等营养成分，有助于增强机体的抵抗力，对抗感冒病毒，从而减轻感冒的症状。此外，慈菇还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可以舒缓感冒引起的咳嗽等症状，帮助患者更好地缓解不适。从传统中医药的角度来看，感冒是由于外邪入侵导致体内风寒或风热所致，而慈菇被认为具有较好的清热解毒功效，可以帮助清除体内的病邪，调和人体的阴阳平衡，从而缓解感冒症状。在中医理论中，喉咙疼痛常常被归纳为风热或热毒所致，而慈菇清热解毒的特性也使得它成为缓解这一症状的潜在选择。当然，慈菇作为中草药的使用还需要谨慎，不同的人体体质和感冒症状可能会有所不同。总的来说，慈菇作为一种珍贵的中草药，被广泛认为在缓解感冒症状和喉咙疼痛方面具有一定的效果。这种认知源自于慈菇所含有的多种活性成分和其在传统中医药中的应用历史。当感冒发烧时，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和饮食上的注意是至关重要的。多喝水，发烧时身体容易失去水分，因此要确保充足的水分摄入。饮用清水、淡盐水或是温和的茶水都是不错的选择，有助于保持身体水分平衡。清淡易消化的食物，选择清淡易消化的食物，如稀饭、粥、蒸蛋、蔬菜汤等。这些食物不会加重胃肠负担，有助于提供能量并维持身体机能运作。利尿通便，喝水不仅有助于补充水分，还能刺激肾脏排出多余的毒素。此外，摄入富含纤维的食物，如水果、蔬菜和全谷类食物，也有助于促进肠道健康，帮助排毒通便。放松精神，多休息。发烧时身体处于一种状态下，休息是至关重要的。保持心情愉快，放松精神，有助于减轻身体的压力，促进愈合和康复。晒太阳，适量的阳光可以帮助身体合成维生素 D， 提高免疫力，同时也有助于改善情绪，增加身体活力。身心健康是整体健康的重要组成部分，特别在面对健康挑战时，如感冒发烧更为关键。良好的心理状态对加快康复过程至关重要。信心和积极的态度可以促进身体释放愉悦激素，加速康复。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当我们生病时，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并努力改善。当身体发烧感冒时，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而不是急于求成，过度依赖药物。通常情况下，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古人常说，药补不如食补，食补不如神补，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提高抗病毒能力，防止病毒入侵体内。除了饮食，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通过冥想、静坐、养神等方法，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步行，走进大自然，欣赏美丽的风景，放松心情。古人讲究动姿健身，生活在于情里。在安神方面，学习乐器、打坐、书画琴棋等，用心在食疗、神疗上下功夫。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保障免疫力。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